大家是早上好，还是晚上好呢？干脆就大家好吧。昨天下午回到船，晚上就卸货了，卸一夜卸完了，开启大扫除模式，在老家待了10几天，不是送孩子就是接孩子，没有更新的日子也挺无聊的。船长每天都会发信息给我，来了就是一个视频，让我看他做的是啥饭。我走后都是他做的饭，反正以后是饿不着他了。趁着等闸的时间吃个饭。船长说你不在，我吃饭也不太香。你看我都瘦了，呵呵，我信你个鬼！天气冷了，衣服穿的多了，再穿个救生衣我就跟球一样，干起活来笨笨的，真的太影响我发挥套圈的水平。关闸了，上下水位差不多，如果不关闸，我们直接开出去，岂不是节省了很多时间？哈哈！再看看我种的小菜，新哥哥嘞，我的小菜都黄干死了。我在船上，你看看这个菜，蒜苗都黄了。这个大头青还挺好的，可能种的密，土没干，葱还在坚强的活着，这都不行了，都倒了。船长还挺诚实，说10几天给我浇了3次水。还不错，比一次不交强点。这个种地救活人一样，好好栽培，以后肯定不一样。算了，还是别唠叨了，咱还是干活吧。厨房我不想弄了，今天天黑了，明天再弄吧。看着船长糟蹋的，直接把它当切菜板了，都是灰，装卸货灰尘特别大。你们说我天天拖有那么脏吗？你们看，靠船了，靠船了，好毛。看着脚毛巾也打上漆了，是不是更新的一样？今天晚上吃火锅，其实就是大杂烩，中午2样菜到一起煮，就这样热腾腾的，船长还能喝一杯。船长说我上岸这些天，他一滴酒都没喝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反正不想喝，说和我在一块，靠个踏实船，没菜都想喝一杯，也许这就是夫妻吧。